各位观众，我是谭玉英啊。新冠肺炎肆虐，社区隐形病人可能在你附近，要安全回家就要记住以下呢十部曲啦。路上全程戴口罩，人群聚集勿停留，眼鼻口面不要摸，安全距离一米半，入门除鞋换拖鞋，清洁双手除口罩，小心勿摸罩外围，闭上眼睛洗洗面，清洁包包换衫裤，洗头冲凉病毒走，户外室内做到足，谨记安全十步曲，大家加油啊！